大家好，中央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21号台风康瑞发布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。康瑞台风目前是一个强烈台风，它在过去3小时的强度以及结构都维持，所以它目前近中心的最大风速是每秒53公尺，而它的暴风半径在7级风的范围呢有320公里，10级风的暴风范围有120公里。而它未来的移动速度其实是较为快速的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康瑞台风它在未来呢将会以每小时大约20公里的时速往西北转北北西的方向接近到台湾的东南方近海。所以说，在明天的这个时间点，康瑞台风的中心位置就会来到非常接近台东的东方海域，已经小于100公里的这个位置。所以说呢，我们目前的整个海上、陆上的警戒区域，在海上的警戒区域已经包含台湾的附近各海面，也就是有台湾的北部海面、东半部海域、巴士海峡，还有东沙岛海面以及整个台湾海峡。而在我们陆上的警戒区域范围上面又增多了，所以除了台北市以及基隆市目前还没有进入到警戒区域之外，其他的各县市以及澎湖都已经进入到它的警戒区域。而在今天的下半天，大致上在台湾本岛都会进入到警戒区域当中，因此我们要特别提醒，在海面上面的航行及作业船只一定要严加戒备，在路上的朋友也要多加的留意台风所带来的强风以及豪雨。我们从台风的路径显示预测图上可以看到，台风未来的移动呢，其实在今天的下半天之后，会逐渐的以比较快速的速度接近到台湾的东南方的海域，所以在今天的晚间开始，在北部东半部这边的雨势呢，就会进一步的加剧。而我们也可以看到，在明天的中午前后到下半天左右呢，台风的中心是有机会登陆到花莲以南的这个地段。那在周四的一整天呢，大致上从下半天开始就会在台湾的陆地上面，而到了周五的清晨，逐渐的就是已经出海来到台湾的海峡上。所以说，在今天的晚间到周四一整天以及周五的清晨，是这个台风对我们的影响最为明显的时期。我们先看到目前在降雨的情形。从雷达回波图上可以看到，在台湾的东方的海域东南方这一带，已经可以看到台风的外围的这个雨带一波一波的移入。那这些雨带呢，目前已经影响到兰屿绿岛，还有在花东的这一带。而未来呢的一段时间，这些比较明显的降雨的回波呢，也会陆陆续续更加密集的影响到我们的东半部地区。至于在先前也有先提到，在北台湾的这一带，目前还是持续受到东北风以及地形的影响，所以说在这一带呢都有一些地形性的降雨，而且这样子所造成的累积的雨量，其实局部地方也不小。那我们先来看到目前的雨量观测。从雨量观测图上可以发现，比较明显的降雨的区域，目前大致上集中在台北市的山区、基隆北海岸还有北宜兰的这一带，而且也可以看到在迎风面这边的降雨呢，都是比较持续性的。那这样子的累积雨量，其实日累积都已经有局部地方超过90毫米，甚至在台北市的山区这个地方的24的推移的雨量也有超过200毫米。所以目前呢，这些地方呢是有来到豪雨等级的降雨。而至于在整体未来的降雨趋势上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随着台风的环流逐渐的接近，在今天的晚间开始，整个北部以及东半部的雨势就会加剧，尤其特别在宜兰的山区，还有花莲的山区的这一带，都可能来到豪雨等级或是局部以上的降雨。而至于在周四的清晨到白天的这段期间，是台风更为靠近的时期。那这段期间呢，台风的环流所带来的强风，也会与地形的交互作用，造成在北台湾还有在宜花附近，甚至台东这边的山区或是平地都有一些比较显著的雨势。那台风所造成的雨势呢，其实跟它接近到陆地之后的南北的这个位置还是有一些关系。所以说，如果说位置比较稍微偏南一些的话呢，在宜花这一带的雨势就会比较明显一些。那我们再来看到24小时的雨量的预测。所以在未来的24小时，我们所预估的雨量上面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以整个雨势上面来讲，在桃园以北、东半部还有西半部的山区，都有局部的大雨、豪雨或以上的等级。那像是
最大的在宜兰的山区有来到400到600毫米的预估雨量，花莲的山区也是400到600，所以这是一个超大豪雨等级的降雨的区域。那在东半部地区呢，也普遍大致的预测雨量会来到400到600毫米左右，这个是不好意思，在平地会来到300到490毫米，这个是大豪雨的等级。那我们在山区附近呢，也是逐渐的受到台风环流的影响，会有一些较强的雨势出现。那因此呢，我们也关心到在风力的部分，我们先看到台湾附近所谓的风场的变化。在今天的下午呢，其实持续还是受到大环境的东北风的影响，所以在台湾海峡的这一带呢，都有比较强劲的风势。在沿海的平原区，也是有一些比较大的风势出现。那随着台风的环流逐渐的接近，在兰屿绿岛还有东南部的这一带的风势，在今天下半天也会明显的增大。所以可以看到，在今天的晚间，比较明显的强风的区域都逐渐的推进到我们的东南部的这一带。那在风场上面呢，会稍微有一些转变，主要是落在明天。随着台风环流的接近，台湾大致上处在它的低压环流当中，所以说在明天的上半天，中心还逐渐在接近台湾陆地的这个过程当中呢，其实台湾附近主要是一个比较偏东边有一些东北东风的情形。那在北台湾这一带呢，受到这个东北东风与河谷的这个地形的影响之下，会有比较加速的风力出现。那在西半部的平原区呢，整个偏北风的影响之下，也有相当大的风势出现。到了周四的下半天，台风的中心大致上就在台湾上空，所以说可以看到这个时候的风场上面，整个偏东风是更加的明显。而在北部的这一带，台湾海峡这一带上面的北风的风势也是相当的强劲。那后续呢，更是要留意在中心通过中央山脉之后，会造成比较偏西南风的影响。在这段时期的中南部的这一带的风以及雨都会比较明显的增大。那气象署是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，所以在整个风力增强的过程当中呢，其实今天目前在观测上面，稍早兰屿已经观测到15级的阵风，在澎湖以及绿岛也有11级的强阵风。至于在台湾的西部的沿海这一带，以及马祖的东莒，也有一些9到10级的强阵风出现了。那这样的整体的比较强的风势呢，范围上面还会在逐渐的扩大。所以说到了周四，台风最接近的这段期间，从清晨开始的兰屿绿岛都会有12级以上的强风，以及恒春跟金门会有10级以上的强阵风。接下来呢，整个9到10级的强风的范围也会比较明显的扩大，甚至除了沿海之外，境内陆的地方也要多加的留意。因此，我们总结提醒大家，在整个台风影响的时程当中，今天一直到今天的晚间都是属于一个比较接近的过程。在北部以及东半部地区，要严防整个降雨会持续的开始增大。那海面上面的浪呢，也都是明显偏大的。在今天晚间开始呢，中心附近的这个比较偏向10米以上的比较特别强的这个风浪，就会进入到我们的东南部的海域这一带。而台湾附近的各海域呢，浪高也可以来到5到6，甚至在东南部有7到10米左右。那至于在明天是整个台风的中心接近到台湾的陆地，并且登陆的过程，所以在这段期间的影响是相当的剧烈。那除了在登陆的位置附近呢，有这种近中心的强风以及豪雨之外，我们要特别留意，因为这个台风的暴风范围是相当的偏广。那在10级风的影响的范围呢，其实在台湾的本岛也是大部分的地方都是受到它的影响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还是要严防它所造成的明显的剧烈的强风以及豪雨。那至于在台风过山之后，整体的风场转变，中南部这一带的转成迎风面之后，也要稍微留意比较偏向有一些短延时强降雨发生的情形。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说明。